大家好，今天的胖橘猫来到南投县，用脚踏车探索最美的11个秘境。从日月潭黄金湖岸开始，一路经过象山、伊达邵、水社，骑过猫罗溪、桐园川，也经过鲤鱼潭的金色倒影，与猴探景的山林之路。小鹦鹉站在它的头上，2只狗狗跟在后方，还有黄金猎犬一路陪伴。最后在环镇的绿色隧道中画下句点。晚上，大字形瘫在床上的它，肚子正是最柔软的枕头。这里是南投，用最温柔的方式陪你看完每一条风景。